谢谢你送我回来。你又发什么疯啊？我也觉得我疯了，浪费了一个晚上时间。那你现在就放我走啊，不浪费高先生的宝贵时间。赶着回家，打电话给你那个所谓的男朋友。我准备要干什么，有义务跟你说吗？自欺欺人有意思吗？自作多情、自以为是就很好玩呗。等一下。收鞋，两清。我只是想要弥补你的损失，如果你不满意我的计划，那你可以投诉我。啊，算了，时间紧迫，还是办事情要紧。那双鞋是新的，我留下一双，也许捡到它的人可以穿。OK， 我跟我男朋友在一起快2年，我们感情非常的稳定。高深，从我第一次见到你，我就不喜欢你。因为你总是无缘无故打乱我的计划，干扰我的节奏。我不知道你之前经历过什么，让你这么热衷于破坏别人生活的平衡，目睹别人的痛苦。记得每一次我生日12点的时候，你都会偷偷来我房间亲我一口。其实我都是装睡的。妈妈，我会好好努力的，我一定会加倍努力好好生活，就像你希望的那样。生日快乐。谢谢。